这是什么？休息一下吧。三节棍。哦，三节棍，好看一下，整活的估计是。看个书好不好？有点烦人。我才讲你2句你就说我烦，我只希望你能够好好用功读书。人都怪我。那天跟超级打游戏不敢想了。害怕我的妈！不是谁给周总 P 的图啊？这也太胖了吧！啊，磕死我了！不是，这周杰伦黑粉吧？这都啥图啊？不是，这2个图真的不是故意的。这个，不过倒是很符合这个姿势，就是。行不行啊？什么东西啊？我的天啊！笑我直咳嗽。